今天非常的高兴哈、啊，我们台铁公司的阿鲁200柴电机车呢，正式的上线首航了哈、啊。那我们知道哈、啊、，R200 柴电机车呢，是我们新购的哈、啊，未来会用于哈、啊、我们的货运啊，我们的军运啊，以及我们各种特种运输。那这个车子的性能呢，非常的优异，未来台铁公司啊，在这个货运领域呢，能够更精进，而且这个车子呢，它非常的节能，非常的环保，所以啊，在R200投入营运以后呢，我们台铁公司呢，必然可以提升啊，我们这一个区块的服务。